那我们就继续看第二个 reading 哦。第二个 reading 我们先上单字，这个单字呢是我们这一课算复习的文法重点，有看到它的词性吗？什么叫 CONJ？ 连接词，连接词有个特色，既然它叫连接词，我们有分对等连接词啦，从属连接词啊。那这种连接词呢，你一定要记得的东西，来准备咯，写上去哦。第一个呢，它当什么什么时候呢，叫做连接词，叫话有接副词子句。其实重点不是副词子句四个字，而是它的后面要主词加动词，这是第一个。然后这个一的后面呢，特别特别帮我备注一个东西，因为我们的这个动词一定是话有 be verb。哪里 ？ing， 对了，因为我们的通常啊 ，while 这个字是强调两个动作可以同时发生的，所以我们的 while 的后面呢比较习惯去找那种有 ing 的动词，可是 when 就不一定哦。when 的话就是一个可能是瞬间的，一个可能持续比较久的，那一个瞬间的加 ed， 持续比较久的加 ing， while 就是两个都可以加 ing。好，这是第一种。然后第二个呢，虽然它当连接词，可是它的中文意思改了。叫做然而，这个高中很喜欢考。高中的时候，你还考到另外一个跟你们现在学到很像，可是完全不一样意思，就是 since 那个字。since 我们在国中学到是什么意思？自从 since 前面接 pp， since 后面接 ed， 可是到了高中 ，since 再也不是自从，很少考到自从的意思，它翻成既然。既然或者是什么如此怎么样，所以像这种呢语义比较特别的，我会建议你要背起来，尤其未来是打算念高中的人，现在多念一点，高中就会轻松一些，所以现在单字多背一点，真的对你是有帮助的，好不好？再来第三个呢，好不好？三叫做虽然，四它变成名词了 ，then for a while 有没有？就是a while 的意思呢，就是一会儿，它是名词了。所以要写上去哦，四个意思：一当什么时候，二然而，三虽然，四一段时间。那当一段时间的时候，记得大概我们都会加 a while， for a while。好了吗？好了，我就往下喽。再来下一个单字呢，叫做 noise， 好不好？你觉得它是好还是不好？当然不好啊，对不对？所以不好听的就叫做噪音。那好听的嘞？你这样讲 ，noise 是不好听的嘛？啊，如果我们今天是好听的怎么办？对，很好，它叫 voice。所以你先写备注一下哦。noise 呢，当这个名词的时候是声响或者是噪音。所以你要听到什么声音？听到，因为我们等一下课文会讲到，叫 heard a 什么什么什么的 noise。这个时候就是形容那个声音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然后第二个呢，你如果比较常看到的应该是，哎，不要再制造噪音，制造噪音叫 make noise。还没有哦，还没有，还没有哦。所以写个三，讲这个人非常的 noisy， 你觉得他是什么意思？你们班有这种人吗？就是24小时永远嘴巴都不会停，就是一直在那，要么就是自己神经病碎碎念，要么就是一定要跟人家讲话，然后上课的时候不跟他讲话，他就是一直吵。哎，我们在看眼神，在看某个地方。哎，什么叫 noisy？ 写上去哦，就是很吵杂的，就声音当然不好听啦。那我刚刚讲的啦，所以今天如果你今天说，哎，那声音不错哦，算好听的，那原本人的声音叫做 voice， 它是可以数的 ，a beautiful voice， 这个时候的声音是好听的。好听的是 voice， 不好听不悦耳的叫做 noise。所以呢，你不要当 don't be a noisy person， 人家觉得你很烦，你动不动滚，就叫你滚，那就不好了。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做 pipe。客人会看到是因为他那只有看到路边一只狗嘛，然后那只狗呢，他做了一个动作，就是跟这个 pipe 有关。OK 啊，哎 ，pipe 呢其实就是水管。我不知道你们以前在上儿童美语的时候有没有念过一个那个绕口令 ，Peter Pipe picked a pickle pack picker， 有印象有这个吗？就是那个 pipe 的意思就是水管，好不好？可是第二个，它是烟斗，因为那个水管的形状跟烟斗，以前不是徐哲林啊，林则徐，等一下我怎么错乱？林则徐，对不起，他不是那时候禁鸦片吗？鸦片以前在抽的那个东西，另外一个名称叫水烟嘛，他们就是要有一个烟管，
那个管子的那个也是这一个，可是你们现在才不稀罕这种，你们现在呢其实很糟糕。像这个礼拜的共读共享就是在讲电子烟这件事，所以呢 pipe 是烟斗，那因为讲到烟斗，请你写另外顺便复习现在比较夯的字，电子烟怎么说？很好，非常棒，你们有跟上 e-cigarette。不要以为那 cigarette， 我等一下，因为我会分析就会写错。这个就是电子烟，电子烟是给戒烟的人抽的吗？错，它完全不是那个概念。不要忘记电子烟，其实你选的是没有尼古丁的电子烟，其实它对你的肺会更严重，因为它那个是化学药剂去调和的。那因为电子烟它是直接释放出来，直接从鼻子吸进去哦，你是鼻子直接吸到里面去，反而真正那个烟，我们平常抽的那个烟，最后一段抽完不是都有个烟屁股吗？那个反而是过滤掉你的焦油，所以你如果无聊，你把那个你爸抽完烟，你把那个拆开，里面真的都一颗一颗黑黑的，像你的鼻屎嘛，那个就是焦油，所以那最后那一段那个是棉花，棉花是在过滤焦油用的，可是电子烟不一样。电子烟全部一吸就吸进去了，所以他们现在美国川普昨天的前天就特别强调，其实他们后来发现电子烟比真正我们抽的烟造成青少年更严重的身体伤害，所以他们现在其实在考虑做这件事情，就是因为电子烟在台湾没有法律可以管，可是你们已经国三了，我觉得你们要有所为有所不为，你应该知道什么东西可以什么东西不可以，你今天如果是好奇或者是觉得哎那个好帅哦，这种不对的事情就不要再去耍帅了哦，就像骂脏话这件事情，不会骂的那个字就比较帅。有时候那种东西真的不要盲从了，好了吗 ？OK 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 microchip， 这个是我们现在台湾有大部分的宠物身上，就是它要植入那个叫什么晶片，对，这叫微晶片。那这样就可以证明，就是它走失的时候就可以去查出它真正的主人是谁了，那就可以送回去给你了。再来 ，microchip 呢，先拆开来看，第一个叫 micro， 所以微软的英文怎么说？真的就 Microsoft 微软啊，有没有？真的就是这个字啊。所以 micro 这个字呢，本身就是微小的。可是第二个要你们写的是 chip 这个字，不是只有晶片哎、欸，你们也很喜欢吃的啊？对呀、啊，叫 potato chips 有吗？它也是洋芋片的意思，而且你知道 POTATO 它可以加 S， potato chips 的时候，因为你不可能只吃一片的，那种东西那么好吃，怎么能一片就停了下来？我就停不下来，我至少我没有半包，我是不可能放过自己的。所以呢，这种东西不可能是单数的时候，像 noodles 它也大概会加 S， 好了吗？所以 microchip OK 咯。再来下一个单字呢，叫 adopt。这个的话哈，你要因为你们未来高中要念高中的人会考的是学测，学测很喜欢考的一个单字跟它长得很像的，我们等一下先写哈。第一个啦 ，adopt 呢，先备注一下，这个字叫领养，或者是认养。你们如果想认养或是领养那个狗的话，六日去勤美诚品旁边那个地方呢，很热闹那个地方啊，你们可以去认养那个毛小孩，就不要再花钱去买了，因为那很多流浪狗、流浪猫都在，不止流浪狗、流浪猫，我看过奇奇怪怪的动物都在那边。然后阿多啊，很多的外国人也会喜欢利用六日的时候带着他们家的毛小孩去那边，他就有点，你如果真的敢开口的话，你反正有机会可以练习一下你的英文，虽然有点过分了、啊，好不好？来，第一个备注一下，第一个刚是领养，二呢，请你写采纳。所以像大陆他们像这个例句有没有？学校决定采纳新的规定来防止学生作弊。大陆那边照片拍出来很好笑，你知道他们是戴一个纸箱，你没有看那个照片吗？他从后面拍，每个人头上都盖一个纸箱，然后前面挖两个洞。你就是每个人考试的时候就是戴一个纸箱，然后这样写考卷。为什么？因为你看不到旁边。啊，可是这样拍过去，每个人好像机器人，你知道吗？就觉得那个动作很好，反正我不知道，因为现在武汉肺炎的关系，所以很多的。一些奇奇怪怪的动作，我昨天看那个新闻，也就是笑到不行。剪头发这件事，他们怎么剪？拿竹竿，然后拿一根很长的，像扫把那个竹竿这样，然后不靠近那个病人哦，拿那个电动的那个叫什么剪头发那个，他就这样拿着，然后另外一只手就是拿梳子，另外两只手拿那个长的竹竿这样帮那个人剪头发，超强。我就说，真的发明很多奇怪的东西，然后再来写个三 ，OK 喽。所以呢，另外写个单字叫 adapt， 对不起，
好啦 ，ADAPT， 好，给你们去查，它是一个动词，有两个字长得很像，可是意思完全不一样。明天知道的来找我拿龙卡，你现在龙卡还有用吗？没有用了，那我抓一把糖果，这样有用吗？一把抓，这样总可以吧？啊，那糖果我就放这儿，明天我们再来用。所以 ADAPT 这个字它是另外一个意思，明天你去查完跟我讲意思。好了，再来下一个单词，请问一下我们的 reading to 到哪里？到 nobody 吗？还是 clan？ Leave world， 好，那我到这里。Nobody 很早之前就很夯的了啦，那首歌有没有会唱吗？就是还要手还要这样，就是你知道还要这样，就是记得 nobody 是单数还是复数？你看看 nobody 是单数还是复数，怎么判断？在英文里面 ，no 就是零，零是单数还是复数？错，它是单数。为什么？来看这里，你看例句就好。有没有发现用 is？ 有发现吗？而且 body 没加 es 啊，所以你要知道哦，在英文里面那个零，只要小于一，一律都是单数。所以这个 nobody 的地方，好了吗？来写一下哈，一它一定接单数动词。二，如果今天我要讲没有人，我可以用另外一个单字，可是要拆开变成两个字，叫 no one， 而且 one 你不加 s 哦，一样我用 is。记得哦，零在英文就是单数。好，再来下一个单字，叫做 clan， 嗯，不算。不常看到了，因为这个字就是上次现在机场的确比较没有的，就是这个字 clan 叫什么？看他那个照片，他在干嘛？对嘛，提领行李嘛，对不对？可是他不是，他不是只有提领而已，他另外一个是叫认领，所以你们要去认领你的行李叫 clan the luggage， clan the luggage 就是我在想什么 ？clan the luggage 就是你要去搬着行李回来。好了吗？所以呢，来备注一下 clan 的三态，还好它规则。然后二写个宣称，它是动词，就像人家很多的那个艺人，不是我的官宣吗？我的官方，我官方官，我很难念官宣，知道什么叫官宣吗？就是他们的官方网站宣布了，比如说他们官宣他们两个结婚了。那个宣布，它是一个很正式的一个宣布的，我们用这个字，宣布的布有没有人布？有没有？好，那我把人布加上去，正式的宣布哦。就像现在我们的防疫中心已经宣布了，大人一个礼拜可以领几个口罩？三个，对，这个是正式的宣布，正式宣布我们用这个字，三个三个，啊，你们算大人吗？你们是大人还是小孩？大人哦，那没错，三个，去排队领过口罩的举手。啊，你们真的都领过了？好，那省着用哎，省着用。好，来下一个单字叫 leave for， 记住哦 ，leave 是离开，可是 leave for 呢？去，对，写个等于 go to， 它就是 go to， 前往啦。啊，你如果怕忘记，你就先写个一，它是 go to， 再也不是离开喽。所以这几天最新的消息是，日本、韩国回来的一样要隔离。现在全世界最严重的是哪里？不是武汉，伊朗。伊朗的致死率是 5.5%， 他们的人其实他们得病的人倒不是真的很多，不像武汉这么多人。全世界好像现在有9万多人确诊，然后3000多人死掉。可是伊朗的人，他们虽然人数很多，可是他们致死率非常高。我们台湾现在几个人死了？一个还两个，一个而已。对，所以其实我们真的要感谢我们健保不能倒，知道吗？我们的健保劳保199吃到饱，这个对外国来讲都非常的好。所以来第一个 leave 要备注的地方，先写哦 ，leave 的三态 ：leave、left、left、left 哦 ，leave、left、left。可是第二个呢，要请你写的是二，看清楚 ，leaf 这个字是啥？叶子，请问两片叶子嘞？去掉 f 加上 vs， 对，所以刚好很像的字有没有 ？leaves 是它也可以是叶子，
好了，好，那我们的 reading two 到这里，我就先到这边，先暂停一下，我看一下哈，要再看一遍吗？啊，我们没看完，对不起，你大家都知道了，他不是要去宠物店买狗吗？ Last Friday.Oliver walked past a pet shop on his way home and stopped to look at the puppies in the window. He saw the shopkeeper playing with the puppies. They look so cute. I want to have one, he said to himself. When he got home, his mother was reading in the study. He went up to her and asked if he could get a dog.I'm afraid the dog might chew on everything in the house, his mom said. Oliver promised that he would teach the dog good manners. His mom thought for a moment and nodded. Oliver was happy and hugged her. The next morning, while Oliver was leaving for the pet shop with his mom, he heard a strange noise.There was a puppy drinking water from a water pipe outside the house. Can we just keep this dog? Oliver asked his mom. Sure, why not? But first we have to make sure the dog doesn't belong to anybody, she answered with a smile. Later, Oliver and his mom took the puppy to the vet.After checking the puppy, the vet told them that she didn't have a microchip. You can adopt the puppy after 12 days if nobody claims her, said the vet. Oliver was excited. If I can keep her, I'll treat her like family. I'll keep her warm and safe, he thought. 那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看对话到后来发生什么事。可带回家。对啦，这时间不长，带回家真的辛辛苦的，真的一定是妈妈，绝对不会是你们，因为你们白天都在这，像你就在这啊，那狗谁顾啊？一定是，哎不对，你爸爸妈妈如果要上班，好像自身今天好只能这样。好，那往下看啊，来吧 ，the next morning， 这个 the next 两个字很特别哦，你要拉出来写，找个空位帮我写上去，我换新的一页哈，来写一下。如果今天是 next， 选择题，请你永远去找 will。譬如说 next spring, next Friday, next year 嘛，它一定要用 will 哦。可是如果今天是 the next， 那它意思就不一样了，因为它强调的是过去式的某隔天。譬如说我的2月29号的隔天，因为对我现在来讲，我今天3月4号，可是我跟你说，哎，我记得我2月29号的隔天，那个3月1号，可是那个时候对我现在来说还是过去。the next 的时候，请你动词加 ed。一定要去找那个选择题，如果没有，你至少是 would、could、should， 就是你的助动词一定也是找过去式的助动词，这个一定要小心哦，这个很小很小的地方啊。可是如果最后一次考试，一定会出更难的，因为这次考的差别不大。坦白讲，可能大家都还考得不错，所以下一次就要自己真的要记一下小地方。OK 了哈，好来，所以隔天那也因为这样，所以换到这里来。第二个，把这个 was living for 这个 living for 再写一次哈，写个 going to， 好了吗 ？live for 就是 go to 嘛，所以呢，当他当时因为患有 be verb ing， 患有 be verb ing， 这个是我一直提醒你的，患有的后面呢一定要加 ing， 是因为它可以强调两个同时发生的动作，所以当他呢正在前往那个宠物店的时候，跟谁去？来把这个位置圈起来。他跟他妈妈一起去的时候 ，she heard a strange noise， 好了吗？第二个呢，要帮我把那个 heard 写个三看，对不起，三看，然后嘞，两听，一感觉，一注意，这种叫做什么动词？感官，对，请你写上去，三个看嘛，譬如说 watch 啦 ，see 啦 ，look at 啦。两个 T， 譬如说 listen to 跟 hear， 一个感觉就是 feel， 一个注意就是 notice。那因为感官动词它是特殊的用法，所以它要么就接原形，要么就接 ing。
他呢把这个 to 给省略掉了。可是我下一课要帮你们复习被动的时候，我们变成被动的时候，哎，又要记得他的 to 的用法。我到时候再跟你讲，好了哈。这三个看，两个听，一个感觉，一个注意，请你先写上去。所以他听到了一个奇怪的那个声音，那这个刚刚都写过了，我就跳过，听到吗 ？Leave for 就是前往、离开，这个我就跳过了。好，再来往下咯。那也因为这样 ，there was a dog。好，把这个 there was 这个 was 往下一行的 ing 一起画就可以了。因为你有 be 动词了嘛，所以后面的动词就不可以再变成，一定要把它变成不是动词的样子啊。第二个人他是主动去喝，不是被水喝，所以我们加 ing 表示主动。所以当时呢有一只狗，那这只狗在干嘛 ？Drink water， 它在喝水。不过这个水是从哪儿来的？叫 from a water pipe， 它呢是从那个水管那边流下来的。第二个的那个副词呢，它是说这个水管在哪里 ？Outside the house， 在一个房子外面。再来，他就讲了哦，来第二个，把这个 asked 先往这个字画。记得哦，时态为什么不一致？因为它里面有引号，有两个六，两个九，所以他就问他妈妈说，哎 ，Can we just keep？This dog keep 的用法太多了，所以第一个写个 keep 加 ing， 写上去很多要写的哦。keep 加 ing， 第二个呢，它的意思呢叫做记住，所以叫 keep in mind。第三，食言而肥有没有？你最近变胖的，你就要想一想，是不是常常答应人家事情没做到？你喝空不是喝空气，吸空气都跑，叫 keep one's word， 就是你要遵守的承诺。我等你们一下哈，第一个。保持或者是不断。第二个 keep in mind 就是 remember。第三 keep one's word 就是 promise。简单来说就是 promise。猜好了吗 ？OK 啦，那我就看下一个啦。再来第四个呢，比较常考的是这个 keep 人 from， 这翻成防止。那这个 keep 的上面呢，你甚至可以写 stop， 或者是 prevent。这个我们大满贯那时候我有教你们写过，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没关系，忘记了我们就再抄一遍就好。Prevent 人 from 一件事 ，prevent， 我不知道我写的不好看 ，prevent， prevent 人 from 一件事。你如果不是事，就是动词加 ing， 就是阻止某人做某事。然后第六个，应该是第四个，这是第几个例子？一二三四，这是四嘛？这是五，对不对？脑袋不好使，我忘记了，应该是第五个没错吧？对，饲养。那饲养，请你帮我写个 raise，R-A-I-S-E， 就是饲养的意思。所以 keep 超多用法哦。OK 啦，好，就往下了。他就跟他说，哎，那我们干脆养这只狗好了。然后 sure， 他妈妈也啊 ，Sally，why not？why not 的意思其实就是好啦。简单来说 ，why not 就是为什么不行，也就是我同意的意思，就是 of course，but first。但是第一件事情，我们必须做的事情就是 we have to。什么叫做 have to？ 必须来写个它的相反，不是相反，它的否定，不是 have to。否定叫做 don't have to， 记得哦，要写上去哦。然后它可以等于 must。所以我们必须做一件事情，哪一件事情 ？Make sure， 来把 make sure 的后面写个 let 上去，我们要确定那一件事情。哪一件事情我们要先讲好吗？因为毕竟现在地上有东西都不能随便乱捡，你捡到一只 iPhone 11， 可不可以很开心拿回家用？你就完蛋了，你知道吗？因为那个是不 OK 的，所以我们要先确定这一件事情，哪一件事情？好，来把 the dog 写个主词 ，belong 写个动词，而且要换 belong to， 然后记得哦 ，belong to 没有被动，我们东西属于这个人就属于这个人，没有被属于。就像事情发生就发生，没有被发生，所以被动里面，我们下一课我会复习的是那个被动，我会提醒你，有些字是没有被动的。所以我们要确定的那一件事情是第一个主词，就是那只狗；第二个动词呢，就是不属于 anybody， 所以 doesn't belong anybody， 写个等于，好了吗？整个括号，写个等于 belongs， 加 s 哦，加 s 哦。因为那只狗就一只而已，然后 to nobody， 因为 not any 就等于 no， 所以呢，我们要先确定一件事情，就至少我们要确定这只狗不是没有主人嘛，不然那个主人也会很焦急啊。那有那个狗，一只狗，它悬赏100万呢、欸，
就专门在看那个包租汤的那个赏金猎人，有人专门去找这种宠物也是啊，所以那个叫黄阿玛，你们知道吗？那只猫，我不知道，对不起，那可能我们追的东西不一样，好不好？所以呢，他必须确定呢，就是那只狗呢不属于任何一个人。She answered with a smile， 来把这个我写个一特征，二长相，三配件，四工具，对，它就是一个特征。他妈妈嘛，他的脸上呢是带着微笑的，他妈妈就笑笑的就讲说，好啊，当然可以啊，为什么不行呢？但是我们要确定这只狗不属于任何人啊，所以 later 结果不久之后呢，好啦， Oliver and his mom took the puppy to the vet， 来吧 took to， 所以他就带着那只狗呢去那个找那个兽医。我们台中的兽医院在哪里是最有名最方便？中兴大学旁边那个地下道有没有？你们如果以后你们家的猫小孩有问题的话，我觉得那个地方是 OK 的，就是中坜南路吗？就是明德女中那边过去，往中坜南路下去，那边中兴大学旁边的兽医，我觉得它服务是很好的，因为我们学生曾经把路上捡到一只已经快嗝屁的猫送去，然后那个医生真的就帮他处理，他们也讲说那个就是免费，他也没有收钱。他后来也没有收钱，因为他知道他是路边的猫。我觉得那边的医生真的不错。好啦，再来 ，after checking the puppy， 来把这个 checking 往这个字画，它可以加 ing 的先决条件是什么？为什么 after 啦、while 啊、when 啊后面可以变成 ing？ 省略了主词，对不对？所以本来的主词是谁？对，就是 the vet。所以其实本来是应该是这样 ，after he checked。请你写上去它原本的答案，就是你要先还原它。哇，天哪，你的滑鼠今天真的超不听话，超难写。我写的看得懂吗？我对不起，我在你我用念的好了。After he checked the puppy, he told them。可是实际上这样对不对？不算对，因为最前面应该是 after the vet 是最正确的。我只是偷懒，因为我要跟你讲说，那个 vet 呢，就是因为我们刚刚看动画知道他是公的，对不起，男生，我们讲公的，就是那个兽医，那个兽医是男生嘛，所以我就 he check。所以在这个兽医呢检查完这只狗之后 ，the puppy told the vet， 我超紧张，因为我想赶快把它上门。The vet told them let， 来把这个 let 括号。所以这个兽医呢，就跟他们说的这件事情，哪一件事情 ？She， 请问这只狗公的母的？母的嘛 ，She didn't have a microchip， 来吧，这个 didn't have a 写个 had no，H A D O， 要变成过去式哦，变成 had no。很幸运的事情就是这只小狗呢，它身上并没有那个晶片，所以快速看一下跟 micro 有关的，不要抄，不用抄。第一个 micro 是微小的嘛，所以家里大部分都有的 microwave 啊 ，wave 我们今天刚刚上了单字，第一个我就考 wave 是什么意思？海浪嘛，或者是挥手啊。那 microwave 呢就是微波炉 ，microscope 你们有玩过显微镜吗？有哈，好，那 chip 知道就是晶片啦、啊、洋芋片啦、啊、小碎片啦、啊，这个大概看一下就好了，好了哈。所以呢，他身上呢没有那个晶片。You can adopt the puppy after 12 days if nobody claims her。如果呢，真的12天之后 nobody 往这个字，没有人认领的话，你就可以领养了。所以原来我们要12天啊，请问这12天要放哪里？你可以放自己身边啦，啊，可当然也可以放兽医院啦，就是你也可以送去。如果是一些比较稀有的、特殊的动物的话，就要送去急急有一个那个特有生物中心，那边就可以帮你收留，免费的，不用钱，因为那些是特有种的生物动物，他们可以帮你养它。所以呢，十二天之后你就可以认领了。但 Oliver was excited， 来把这个 excited 往这里画，人间一滴东西加。ing 对，这个叫情绪动词哦，所以他非常的兴奋。好，我给你一把抓，第一个机会，请问 excited 后面的介系词用什么？ good， 等一下来抓，嘿，这把一把抓过去。对，人对什么事情感到很兴奋，记得用得到。那 interested 呢？ in tired of worried scared of surprised at excited
爸爸，对，这样顺便复习一下。所以他非常的兴奋，十二天这只狗就是我的了。If I can keep her， 如果真的我有机会可以领养它的话，啊，因为 if 这个字你还不能保证它一定会发生，所以我们还是用现在式来代替未来式，有没有？这里用现在式，然后这个条件发生，后面就一定会发生，所以我们就用未来式，好了吗？所以如果我有机会可以养它的话 ，I will treat her like， 来把 like 写个介系词，记得哦，所有的介系词后面要加什么？ing 对，不是 ing， 你就要接名词。我一定会把对待他的方式呢，就像是一个我的家人一样。所以呢，那里 treat like her like family 就是把他当成我们家的一份子。OK 啦，再 I will keep her warm and safe， 再把这个 keep 往这个字画。他除了呢，他也要接形容词也是 OK 的。我一定会呢让他吃得饱，穿得暖，然后让他随时呢维持一个很安全的状态。He thought 他当时是这么认为的。OK 了吗？好，先到这边，等一下哦。